那个罗老师出来一下，出来瞧一下，罗老师。各位朋友，喜欢今天的演出吗？等一下吧，再听一首。好，对，我们等一下一定会请温志宏老师给大家一个交代的。好，那在这个交代之前，对，因为主办单位的要求，我先跟大家介绍一下，我们对，好。感谢观众朋友莅临民主大道艺文表演，我们是台湾主乐团，那也非常希望大家喜欢今天的节目。那下一场的这个民主大道艺文表演是在12月7号礼拜天下午4点，演出节目名称叫做台北丝竹乐团的环游世界童谣曲。所以12月7号，如果大家还有来中正纪念堂游玩，可以来欣赏台北丝竹乐团的演出哦。好，那等一下呢，我们在温老师演出之前哈，还记得我跟大家讲的啊，如果喜欢我们今天的演出，记得来这边扫描一下 QR code 啊，继续锁定台湾竹乐团之后为大家安排的各式各样的精彩演出。好，那我们温老师，你们接下来要带来什么曲子？你们真的要听哦？要。好痛哦。好了，最后一首真的没有了，因为你要升降旗了，我们会被卡掉，好不好？再来一首国语经典老歌，一定都会唱，哦，表示你18岁哦。好，好了，《南屏晚钟》送给大家。2分钟就要降旗了，我们等一下真的会被卡掉。对，我们encore就是降旗典礼，大家要仔细来看那个。
好啦，那个今天真的非常感谢大家的好莅临欣赏。那我想大家啊，很高兴可以有这个缘分一起聚在这里。那当我们同样聚在这里的时候，就是我们表现出好让大家最喜欢的音乐的。好，那节目的最后呢，希望大家记得永远要来记得我们台湾主乐团，记得温志龙老师，还有我们的原声青年啊，继续锁定我们的演出。谢谢大家，感谢各位，谢谢。